各位好，欢迎收看这一时段的《明镜电视中国新闻》。政协民企委员放炮，被国企欠款数十亿，讨十四次未还。请看报道，重庆市工商联主席、中国全国政协委员涂建华五日在政协会议中表示，2014年他将房地产卖给一家国企，但高达人民币60多亿款项却拖欠至今，即使官方出面协调了14次，依然未还。涂建华表示，今日在这个会上我不说不行了，我扛不动了。这则消息由财经网首先于6日披露，并由中国各大入口网站及部分媒体转载，但到今天这些内容却已经被删除殆尽。然而除少数社群平台依然留存外，也已被部分中国网民以文字及截图方式流传。不过财经网的这则报道中并没有提到积欠涂建华的是哪一家国企。涂建华是民企龙兴控股有限公司董事会主席，隶属工商联界别。报道指出，他在五日举行的界别分组会议中发言时做上述表示。根据报道，涂建华表示，这一国企到现在为止还欠我60多个亿，欠了4年多。60多亿对于企业来说是一笔大钱。重庆市政府协调了14次，但到现在连3亿5亿都没还，活活能把我们拖死。涂建华说，这家国企曾提出将另一个项目转移给他或公司名下的还项目构想，然而这家国企想要转移给他的项目本身却有50亿元的负债。他表示，在今年的中国政府报告中专门讲到，政府要带头讲诚信、守契约，绝不能新官不理旧账，对拖欠企业的款项今年年底前要清偿一半以上，绝不允许增加新的拖欠。因此今天在这个会上我不说不行了，我扛不动了。华为三条战线反击美国围堵，请看报道。香港经济日报发文称，美国拉拢盟友，全方位遏制华为，行动不断升级。华为没有用骂战形式回应，相反以相对冷静的手段反制美方围堵，当中主要有三大战线：法律、产业与公关。其一，法律战线，华为7日早晨宣布对美国政府禁用华为产品提起诉讼。根据起诉书，美国禁止政府机构使用华为中兴通讯设备的法令，由于是在没有进行公平审判的情况下就对个人或团体进行处罚，属于违宪。据了解，华为将挑战去年签署的美国国防授权法一项附加条款，这项新的国防授权法管制美国政府与中国企业签订合约，其中包括华为。而在华为高管孟晚舟方面，孟晚舟已通过律师向加拿大卑诗省最高法院对加拿大政府、加拿大边境服务局和加拿大皇家骑警提出民事指控，指加方非法拘留3小时才执行逮捕，期间非法向他取证，严重违反加拿大权利和自由宪章。分析指，这一动作是从加拿大一端阻止孟晚舟被引渡到美国，被美国法律审讯。其二，产业战线，美国司法等部门指控华为涉嫌违反美国对伊朗禁令以及侵犯知识产权后，华为一直面对重大危机，美方或以此为由禁止美国公司向华为供应零部件，迫华为瘫痪运作。为防范此一情况一旦出现，华为正增加零部件储备。日本经济新闻周三报道称，华为已向村田制作所、东芝记忆体等日本企业提出要求，希望对华为增加智能手机零部件供应。报道援引未具名消息人士透露，华为已经要求在下出之前增加供应，届时其最新款智能手机的生产计划将全面展开。其三，公关战线，华为创办人任正非近期密集接受外媒访问，撇清与中国政府关系，强调华为从来没有也绝不会与中国政府分享数据。华为高管在巴塞罗那世界移动大会向西方业者澄清，华为产品没有信息安全问题。截至昨天，华为安排境外记者参观深圳总部，这些动作都被指是反制美方围堵的公关攻略。
而最新的动作是，华为正就公关总监职位展开招聘，其中接触了近十位路透社资深记者，欲招揽他们进入团队，对几名记者开出的年薪更达$200,000。此举旨在加强其国际媒体团队。华为正在重组一个由300多人组成的公司事务部门。在回应路透社询问时，华为负责沟通事务的副总裁 Joe Kelly 表示，华为是在招聘，但并不比平时多，以填补原有人员被派往海外的那些职位。他没有证实猎头广告中所说的工资，但华为公关团队一名高级人员对路透表示，该公司正在针对美国的攻势采取更加积极主动的做法。孟晚舟们抬高温哥华房价，加拿大人很不爽，请看报道。《纽约时报》3月5日刊登采访文章，关注加拿大人和当地华裔对华为高管孟晚舟及其法律官司的看法，发现孟晚舟案引发了温哥华市民对房价飙升和外国投资影响的关注。《纽约时报》3月5日的文章题为《加拿大人如何看待孟晚舟》，作者采访了温哥华当地的华裔和中国留学生，也采访了当地的加拿大人，发现他们的看法不尽一致。文章说，被捕3个月后，孟晚舟成了人们好奇的对象，也在温哥华成了一个引发截然对立观点的人物。一位在温哥华著名大学不列颠哥伦比亚大学学政治学的中国学生，来到孟晚舟在温哥华高端居住区1600万加元的7居室豪宅外等待，希望能一睹加拿大最著名的在押人士、华为首席财务官孟晚舟的风采。他说，孟晚舟激发了中国的民族自豪感，我也想看看亚洲超级富人的生活方式。很多来自大陆的中国人觉得他受到了美国不公平的霸凌。这位中国学生还说，校园里的学生对孟晚舟案的看法褒贬不一，一些从大陆来的学生倾向于同情他的困境，另一些则将他的被捕视为加拿大只是在依法行事。温哥华不列颠哥伦比亚大学亚洲研究所高级研究员姜文然指出，对温哥华的一些中国移民而言，孟晚舟的被捕触及了加拿大歧视华人的根深蒂固的历史回忆。温哥华是亚洲人很多的城市，所以对孟晚舟很是着迷，因为他是这样一个备受瞩目的中国人。对于一些人，他已成为华人再度被压制的有力象征。《纽约时报》的记者也发现，许多加拿大人也有不同的感受。在温哥华，孟晚舟在全市引发了人们对飙升的房地产价格和外国投资影响的关注。一位专门研究温哥华房地产急剧发展的社会后果的大学教授甄瑞谦说，孟晚舟激发了人们对温哥华惊人的不平等的愤怒和怨恨。人们觉得外国人在这里花钱买自由，把温哥华变成了一个对冲者的城市。你把钱投在这里，但是你的人不待在这里。文章说，自19世纪落成以来，温哥华一直是重要的亚裔聚集地。对一些人来说，孟晚舟是那些富有外国人中的一员，他们把这座城市当作房地产投资，令它成为北美最昂贵的城市之一。文章还说，一些加拿大人还将孟晚舟的困境与被中国逮捕的加拿大公民的困境做对比。中国逮捕他们看起来是为了报复，而孟晚舟只要在脚踝上安装 GPS 追踪器，24小时受到监控，就可以相对自由地在这座城市四处走动。他被软禁在一座房子里，而两名加拿大人被关在中国的监狱里，这让加拿大人不高兴。数据藏玄机，川普签约心切的背后，请看报道。一场关税战令中美折腾了大半年后，美国总统川普近期似乎态度逆转，多番表示美国与中国已很接近签署贸易协议。有美国媒体更指出，美方有望放宽针对中国的关税措施。川普为何突然变得和善？一组数据有助解答这个问题。追本溯源，
川普去年落实对中国展开关税战，试图以此迫使中国改变经济结构，减少对国企及战略产业的补贴，保障美国企业知识产权，并落实开放市场。但当时已有不少评论认为这是下下之策，如中国不肯让步，旷日持久的关税战反会伤及美国的消费者，引来民意反弹。美国研究机构近期公布的一连串数据印证了这一预测，这大概是川普着急与中国达成贸易协议的原因之一。当中，纽约联邦储备银行的玛丽·阿米蒂、普林斯顿大学的斯蒂芬·雷丁以及哥伦比亚大学的戴维·韦恩斯坦等几名经济学家上周一发表一篇论文里写道，川普的关税几乎完全转嫁到了美国国内物价上，却对外国包括中国出口商品的价格没有产生影响。三名经济学家总结称，关税已经使美国的收入减少了近70亿美元，而且由于价格上涨，经济总体成本更大了。他们估计截止去年年底，关税给消费者和进口商每月造成的损失接近45亿美元。与此同时，三藩市联邦储备银行的研究人员上周也估计称，川普对中国进口商品的关税已使美国消费者物价上涨了0.1%。纽约联邦储备银行的研究人员则估计，美方针对中国的关税以及对钢材、铝材、洗衣机和太阳能板征收的关税，已使去年美国消费者物价升高了约0.3%。俄亥俄州立大学研究员内德希尔和弗兰斯托尔特的另一项研究表明，关税对经济的拖累至少抵消了川普减税政策的部分刺激效果，而不断上升的贸易不确定性也抑制了企业投资增长。研究人员调查了俄亥俄州近500家制造商，其中2%表示受到关税伤害。亚特兰大联邦储备银行、芝加哥大学和斯坦福大学的经济学家进行了一项调查，早前也得出的结论是，2018年关税令美国商业投资降低了1.2%，即325亿美元。排山倒海的研究数据似乎说明了，川普的关税大棒其实是一把钝器，如继续使用，对美国经济百害而无一利。分析人士指，由于川普已部署争取连任，他一方面要擦亮政绩，一方面则要为失误的政策止蚀，而策略性让步与中国签署贸易协议后，正可收割中国增加采购美国商品的成果，宣布自己在贸易中获胜，同时又防范关税战对美国本土的负面影响扩大，损害自己的民意支持。在这种盘算下，川普又岂会不期待与中国达成贸易协议？两会之际，天安门母亲发领导人公开信，请看报道。中国召开一年一度的人大和政协会议之际，天安门母亲群体发表长篇祭文，并致中国国家领导人公开信。据美国之音中文网报道，天安门母亲授权中国人权发表的祭文和公开信说，30年前全副武装的威严部队动用机关枪、坦克屠杀手无寸铁的和平请愿青年学生和市民，至今无法平息内心的创痛。公开信再次呼吁中国的当权者直面历史，与64受难者群体展开真诚的对话，把64问题纳入法治轨道解决。天安门母亲群体致中国国家领导人的公开信说，他们年年写公开信，然而石沉大海，历届两会代表与国家领导人均傲慢地对待我们的诉求，善意与诚意换来的只是公安、国安、国宝对难属的更为严厉的控制。天安门母亲发起人之一丁子霖对打采访电话的美国之音记者说，我不便接受采访。丁子霖17岁的未成年儿子蒋杰连1989年6月3日晚在前往天安门广场途中，在墓区地附近的复兴门外大街被子弹击中丧生。丁子霖几年前接受西方媒体采访时表示，每年64周年前后的日子，当局都会在他家门口监控，拦截采访的记者和访客。
天安门母亲的公开信说，凡是参加公开信署名的六四死难者亲属都生活在中国政法部门的关注之下，一到敏感时期，家门口就被人和车站岗放哨，不得随意外出和接待来客，即便被允许外出，也有警员或便衣车辆相随，电话被窃听，电脑被黑客。但是作为守灵人和守望者，天安门母亲不会被高压所压倒。丁子霖希望告诉所有关心他的人，谢谢，我很好。中国政府表示，六四事件的性质早已定论，并严厉限制任何有关的讨论。冯小刚说，习主席不喜欢低级红高级黑，表忠心，为被追问阴阳合同时连忙避走。请看报道。当地时间3月7日，据香港明报报道，3月6日在中国政协会议文艺界分组讨论时，冯小刚在被记者追问阴阳合同时愤而离席，约21分钟才返回会场。2018年5月，中国央视前名嘴崔永元爆料中国娱乐圈存在阴阳合同一事，涉及的圈内人士包括女星范冰冰、导演冯小刚、作家刘震云等。对于崔永元的爆料，冯小刚曾进行反驳，尤以实问崔永元最为知名。不过有声音称，在中国税务机构掀起查税风暴期间，冯小刚连夜缴清100万元人民币费用。上述报道称，冯小刚返回现场后继续成为记者追访的对象，但对采访内容避而不谈，对于合影要求则不推辞，欣然配合。在会议临近结束时，冯小刚突然主动要求发言，他说自己有幸参加3月4日的中共总书记习近平下团的活动，且曾在2014年出席过习近平主持的文艺座谈会。冯小刚说，习主席也不喜欢低级红，也不喜欢高级黑，我们创作要怎么思考，怎么能避免低级红高级黑，主要是对于创作的故事和人物要充满情感，用非常真挚的态度面对创作。冯小刚将两次会议宗旨归纳为要求创作者回归现实主义，把握时代的脉搏，聆听时代的声音，以人民为中心拿出精品。他还说，对照习近平对文艺创作的要求，认真检验自身的创作，认为尤其在近十年创作的集结号、唐山大地震、1942、我不是潘金莲、芳华及老炮均走现实主义路线。在发言结束后，冯小刚仍未回应任何提问，但在被请求合影时，他十分配合，甚至与记者互动，我胳膊长，镜头离着远，显得脸小。吃炸鸡学雷锋，肯德基也来掺和。请看报道，一边吃美式炸鸡，一边遥想共产党壮士会是怎样的心情。长沙这家肯德基似乎把这当成很有趣的尝试，还举办系列活动，邀请儿童参与。据德国之声中文网报道，美式素食餐厅肯德基一向以在地化经营闻名，其湖南长沙望城的分店，考量到当地是共产主义斗士雷锋的故乡，在3月3日开张了全国首家雷锋主题餐厅。餐厅的透明玻璃上贴满了漫画版的雷锋人偶贴纸，店门口摆了身穿绿衣、头戴军帽的雷小峰与雷锋侠文创人偶。不仅是点餐柜台，就连用餐区的墙上都写着雷锋家乡学雷锋，并附上雷锋七问与他生前笑得开怀的照片。眼光忙着看，耳朵也没闲着，餐厅里雷锋的诗歌《南来的燕子》回荡耳际。南来的燕子啊，新来的候鸟，从北方飞到了南方，轻盈地掠过团山湖的上空，闪着惊异的眼光。53年前，毛泽东呼吁国人同胞向雷锋这位因公殉职的23岁青年看齐，题词向雷锋同志学习，并把3月5日定为学雷锋纪念日。这位青年从此成为家喻户晓的共产主义战士的代表。中国湖南长沙望城是中国共产主义战士雷锋的家乡，肯德基为贯彻其立足中国、融入生活的运营方式，除了打造肯德基全国首家雷锋精神主题餐厅之外，还准备在全省开展雷锋火种 K 计划，将雷锋学习活动常态化，
让小朋友借由故事会认识雷锋，学习雷锋。中国官媒人民网报道，在活动当天，湖南雷锋纪念馆授予该主题餐厅学雷锋共建基地称号，双方将开展更多合作。值得注意的是，国际连锁速食店肯德基原属于美国肯塔基州的大型餐饮集团百胜餐饮集团，但在2016年11月，百胜中国从母公司百胜餐饮集团中分拆，并在纽约证券交易所上市。自此之后，中国的肯德基就全数由百胜中国经营规划。虽然美国的肯德基时常在中国的民族主义运动中成为攻击目标，但是从贸易战开展至今，中国境内的肯德基都安然无恙。以上就是这一时段的中国新闻，我是木子，谢谢您的收看。接下来请关注稍早时段的中国新闻。各位观众您好，欢迎收看这一时段的明镜电视中国新闻，我是罗千竹，首先带您来看到今天的主要内容。中美贸易战休兵期无限延长，中国前财政部部长楼继伟表示，他相信双方能达成协议，但对于美方的无理要求，中国不会接受。孟晚舟事件之后，华为反击起诉美国政府，详细情形待会来看。中国打压新疆少数民族，有媒体指出新疆前人大代表被失踪超过一年。有专家指出香港要成为中美新冷战的棋子，为什么呢？来看我们的详细报道。韩国最近空气污染很严重，但他却把矛头指向中国，怎么回事？马上带您来看。新闻一开始，先来关心美中贸易战。前中国财政部部长、现任全国政协外事委员会主任楼继伟昨天表示，相信中美贸易谈判能够达成协议。不过，他也说，面对美方不合理的要求，中国不会为此做出重大让步。根据据亨网引述彭博社报道，楼继伟出席两会期间指出，美国在贸易谈判过程中有些要求并不合理，是在吹毛求疵，中方应该反驳。楼继伟还说，美方的许多要求都已经涵盖在中国的改革计划之中。在谈及人民币汇率时，楼继伟表示，中国并没有利用汇率制造贸易优势，美国也不可以干涉中国汇率体制。先前有报道指出，有鉴于美中双方谈判进展顺利，美国总统川普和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渴望于3月27日举行峰会，正式达成贸易协议。不过，川普和朝鲜领导人金正恩的川金二会未果，也让外界担忧，如果川普对贸易协议不满，也有可能让川习会破局。美国国务卿蓬佩奥日前表示，美中贸易协议接近达成，近期渴望有重大宣布。然而，若是协议不够完美，川普呢也有可能会拒绝接受。接着来关注华为起诉美国政府的消息。华为今天在深圳总部召开记者会，轮值董事长郭平呢在会上公布，华为已经向德州地方法院提告美国政府褫夺公权，违法禁止联邦机构购买华为产品，还指控华盛顿涉嫌入侵华为伺服器并窃取公司电邮。详细内容马上由明镜电视记者带您来看。中国通讯设备大厂华为近期遭到以美国为首的多个盟国封杀，美国不断指控华为替中国政府做事，有间谍之嫌，并以国家安全为由呼吁各国一同抵制华为。如今华为正式做出反击，决定把美国政府告上法院。环球时报说，华为在深圳总部发布会上向外界透露，华为有证据证明美国政府涉嫌骇入华为服务器。苹果日报也说，华为轮值主席郭平在记者会上表示，有证据显示美国政府涉嫌入侵华为伺服器并窃取公司电邮。华为声明中也提到，已经将诉讼文件提交给德州地区法院，控告美国政府违反阻止政府机构购买华为设备。此外，华为在诉讼中也主张2019年国防授权法违宪。更多这些消息敬请锁定明镜电视，将持续带您关注。记者孙云山整理报道。新疆人权问题一向受到瞩目，现在连官员也难逃被失踪的命运。自由亚洲电台报道指出，新疆一位前人大代表、政协委员去年初被当局逮捕之后，至今仍下落不明。有知情人士认为，这是中国当局想要同化少数民族的手段。
自由时报摘录自由亚洲电台报道，曾经出任新疆伊犁州人大代表、新疆政协委员的阿斯克别克是哈萨克人。他曾经在2003年被选为中华全国青年委员会委员代表，在当地相当有名望。没想到却在去年三月遭到当局逮捕，到现在音讯全无。他的家属非常担心，表示一开始还有办法联络，但到后来却完全失去消息。报道指出，阿斯克别克的姐姐上个月接到警方的电话，称阿斯克别克已经被判处三年徒刑，并警告他们不得再查询阿斯克别克的状况。一位不愿意具名的当地知情人士向自由亚洲电台透露，像这种少数民族人士被莫名其妙抓走、判刑或失踪的案例相当多，这也意味着中国当局不仅想透过这种方式消除新疆伊斯兰教，更希望借此同化少数民族。香港自治状况备受外界关注。日前，美国驻港总领事唐伟康公开批评中共侵蚀香港自治，引起北京的不满，要求他道歉。唐伟康四日表示不会妥协，并说香港的一国两制面临风险，各国要思考香港的未来。另外，也有学者认为，香港已经成为美国对中国新冷战的棋子。随着美中贸易战可能达成协议，美国对香港的关注只会更多，不会减少。根据法广报道，唐伟康表明不会为自己的发言向北京道歉。他强调，演讲的目的呢，是希望能够促进公开透明的讨论香港现况，让香港可以走向更好的出路。苹果日报则引述专家分析，美国可能会继续针对中国，打完贸易牌，跟着打科技牌、香港牌。时事评论员林和利表示，香港很难逃脱美中冷战角力的命运，一旦香港独立关税区被取消，对北京或香港而言都是致命打击。香港浸会大学新闻系前助理教授杜耀明也说，北京一方面想吞下香港，但又想保持其独立关税区的地位，事态非常严重。韩国最近空气品质很糟糕，天空灰蒙蒙一片，多数地区的 PM2.5 浓度创下2015年以来的最高纪录。对此，韩国环境部怪罪于中国，指出因为是北京、沈阳等地的元宵节放烟火产生的雾霾飘到韩国，甚至文在寅呢还指示政府部门跟中国开会商讨解决办法。不过，北京外交部发言人陆康则反驳，认为应该要凭证据说话。综合苹果日报与星岛日报报道，从3月1日起，首尔遭遇严重空污， PM2.5 浓度高达每立方公尺180微克，远远超过标准。韩国认为中国飘来的悬浮微粒是霾害的主要原因之一，因此文在寅昨天提议跟中国合作，利用人造雨来净化空气，并急忙要求政府官员制定对策，以及加快让老旧燃煤电厂退役，希望能够缓解霾害影响。对于文在寅的提议呢，陆康在例行记者会中表示，合作是好事，但不知道韩国方面是否有充分证据称雾霾是来自于中国。陆康还说，北京的污染浓度啊，反而没有首尔高。然而，雾霾对人体有害，如何实际的解决问题，才是眼下最重要的目标。节目的最后，带您来看到《中国简报》，为各位观众快速掌握中国各地的最新消息。美中贸易战打得火热，但领导人之间礼数不能少。苹果日报报道，美国国务院公开川普总统上任后在2017年收到的外交礼物清单，其中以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最大手笔，在2017年4月的川习会送出价值超过 1.4 万美元的礼物，包含一幅裱框的书法作品和一个景泰蓝尊。另外，习近平也赠送川普夫人梅兰妮亚一套瓷做的餐具，价值高达 1.6 万美元。根据了解，这两件礼物呢，是清单上唯一两件破万的品项。中国召开两会，同时也启动大外宣机制。自由亚洲电台报道，在两会开始前夕，中国官媒新华社找来一位名叫柯林的美籍记者，录制了一段题为《听美国小哥给你说说中国民主制度》的视频，内容宣扬中国是民主，采访了几位两会代表，谈到他们如何下基层听取群众意见，以及今年准备提交的议案。文章引述独立媒体人易凯的评论指出，整段视频内容与中国的宣传口径高度一致，显然这位美国记者只是照本宣科。自由亚洲电台也试图透过社群网站联系柯林，但并没有收到任何回复。
中国日前限制外国旅客造访西藏，美国甚至祭出西藏旅行对等法应对。那么到底为什么要限制呢？中共西藏区委书记吴英杰昨天给出了一个令人匪夷所思的答案。根据苹果日报报道，吴英杰在出席北京全国人大会议时表示，因为许多外国游客到西藏高海拔地区无法适应，健康状况出问题，例如缺氧死亡，所以当局才要求进入西藏的外国人依法办理手续。他还若有所指地表示，所有外国人都必须依照规定，唯独美国人好像对此有点耿耿于怀。中国海航集团表示，计划撤销对流亡商人郭文贵的诽谤诉讼。华尔街日报报道，海航的律师周一向纽约州法院提交了一份文件，要求法官批准撤销起诉郭文贵。2017年时，郭文贵爆料，指海航是由中共高官王岐山和他的侄子姚庆秘密持有。对此，海航提告郭文贵，要求3亿美元的赔偿，理由是这个虚假和诽谤言论损害了海航的业务和声誉。不过，海航在3月4日递交法院的文件中表示，郭文贵的言论现在已经不受公众关注，而且起诉会分散公司对关键业务处理的影响力，因此计划撤销诉讼。中国一直想统一台湾，先前曾说要兴建北京到台北的高铁工程，最近又有多名政协委员提案，要求加速修建平潭到台湾的海底隧道工程。根据自由时报引述澎湃新闻报道，民建福建省委主委吴志明等多名政委提交一份关于尽快启动京台高速铁路海峡西段建设的提案，希望把海峡两岸连接起来。吴志明说，如果修建好平潭到台湾的海底隧道工程，两岸人民无论地理和心理上的距离更接近了。对此呢，台湾网民则不以为然，批评中国又在做梦了。以上就是这一时段的中国新闻，感谢收看明镜电视。